在日本政府高官近来展开密集外访后，多名欧美政要于五月到访该国。据日本 NHK 网站12日报道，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当天与来访的欧洲理事会主席米歇尔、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举行会谈，期间双方严厉谴责俄罗斯对乌克兰的入侵行为，并强调将继续对俄进行严厉制裁。此外，日欧双方还就深化在印太地区合作以应对中国不断提升的影响力达成共识。日媒称，当天的日欧领导人峰会持续约一小时。岸田文雄在会谈期间称，俄罗斯对乌克兰的侵略动摇了国际秩序的根基，日本正与欧盟合作实施强有力的对俄制裁，加大对乌克兰的援助，我们将继续以坚定的决心予以应对。岸田还称，欧洲和印太地区的安全保障是不可分割的，任何单方面以武力改变现状的行为在世界任何地方都是不可接受的。日本与欧盟有着共同的基本价值观，我们将携手合作实现自由开放的印太。米歇尔称，欧盟与日本共享自由、民主和基于规则的国际秩序的价值观，我们将加强合作。米歇尔还对日本实施对俄制裁与对乌援助表示感谢。冯德莱恩则宣称，俄乌冲突不仅仅是对欧洲的安全威胁，在俄中无上限友谊的情况下，应把它看作是对更广泛的国际秩序的挑战。此外，日欧双方在会谈期间还就加强对俄制裁与对乌援助、推进实现自由开放的印太、应对气候变化、推进经济安全保障等议题交换意见，并一致同意深化双边合作。在会谈结束后发表的联合声明中，双方还提及要强化在数字经济、气候变化、宇宙太空等方面的合作。此外，声明显示会谈涉及台湾、香港以及新疆议题。在会谈结束后的联合记者会上，米歇尔与冯德莱恩将日本与欧盟的合作同中国联系在一起。据新加坡联合早报12日报道，两人称他们意识到亚洲也存在地区紧张局势，并表示欧盟希望承担更大的作用。冯德莱恩说，印太是一个繁荣的地区，也是个充斥紧张的地区。他还以东海和南海局势以及朝鲜的持续威胁做例子。米歇尔则声称，有必要注意越来越具有攻击性的中国，中国正在努力发展国防系统，我们需要展开合作。对于日本与欧盟领导人举行峰会一事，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早前表示，欧盟和日本之间的沟通与合作应该有利于促进地区稳定和发展，有利于促进全球供应链稳定畅通。欧盟和日本峰会是他们双方之间的事，他们不能拿中国说事，更不能干涉中国内部事务。有观点认为，日本近年来不断强化与欧洲之间的关系，而俄乌冲突成为日本深化与欧洲国家互动的一个重要机会。日本是俄乌冲突后较早进行对俄制裁的国家，通过与欧美国家保持相同的步调与力度，日本确实成功获得了欧洲国家的认可与亲近感。然而，欧洲国家重视日本，更多的是希望日本能在对俄制裁问题上发挥更多作用，而不是被日本牵着鼻子走，卷入完全与自身无关的亚太地区的地缘政治博弈。日本与欧盟对中国内部事务说三道四，更多的是为了展现双方持有所谓的相同价值观，但这也恰恰暴露出日欧之间的共同点、契合点较为有限，不得不通过硬扯中国来营造亲密关系。